万华76年的苏家肉丸藕粿，1946年创立，古色古香，有没有？好，我跟你讲啊，要吃这个要早点来，我们是特别叫他留给我们的，不然早就没了。怎么看到一个长得很像我老婆的人？难道这就是我老婆吗？哎，是哎，是我老婆哎。它的品相蛮平价的，你看辣丸50块，藕粿40块，四神汤55。这个切开的时候，你看是不是就看起来很好吃啊？芋头香气很足，很搭服的口感，而且不会太油，吃起来其实蛮清爽的。很传统的味道。身为彰化人，我应该最有资格来评点辣丸。辣丸，这辣椒酱口起来就凉美。是好吃的，它里面有2大块肉，然后还有香菇，这算料好实在。重点是它的皮是好吃的，我们要在彰化以外还可以吃到好吃的辣丸。60拿1来的时候再不用吃了，真的。我拎杯加贼。我们今天前面已经吃很多了，所以没有。你们已经吃不动了，还是要买啊？我如果在你们后面，我们应该今天也没得吃。